在 BT 版中，只有他能单独攻击五条路的僵尸吧？但可惜速度太慢了。如果把他的攻速变快10倍，他能否守住十只僵尸的进攻，保护土豆地雷呢？第一个上场便是大醉，他明知道自己打不过，但还是义无反顾地冲上去，这就叫傻杯。第二次还抱着小鬼头一起来，子弹直接贯穿两个人。第三个上场的是铁桶，有三级头的加持，防御确实高不少，但10倍攻速可不是盖的。第四个二爷，报纸是防不住子弹的，二爷年老了，这个时代是属于科技的时代，可以看出他的身体很不甘心。第五个虎王，哎呦，挺聪明的呀，还知道用个普江先逮住王，但那有啥用呢？第一行的僵尸还是吃到了土豆地雷。第六个垃圾桶僵尸，三级头三级甲，防御值拉满，他能不能吃到土豆地雷呢？就差一点唉，可惜可惜。第七个小鬼头，他跑得很快，有没有可能算了，当我没说。第八个在一个机传送僵尸，他会传送，还能免疫第一次攻击。第九个闹鬼僵尸，一枪直接秒杀，但是这些幽灵怎么办？免疫物理攻击呀喂。个忍者僵尸，第一次受到伤害时会隐身，隐身，有本事你免呀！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任何技巧都是等于零。第十一个玻璃魔，鉴定完毕，这玻璃一看就是外国制造的。第十二个橄榄球僵尸，这家伙穿的是四季透吧？好肉好肉。损失了两个土豆地雷。第十三个拳击手，金钟罩铁布衫，穿着背心就是杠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军爷，他也有枪，他的爆吃比二爷能扛，但是连开枪的机会都没有。第十五个大爷，大爷的爆吃比较厚，而且还有无敌。但为什么还不如军爷呢？到目前为止，只有武王、橄榄和闹鬼吃到了土豆地雷。最后一位，加冈特尔，他能否吃到土豆地雷，完美收官呢？稳了稳了，要打七下才能打死。等一下，你快点走啊！唉，又是差一点点。